针对车把还有前叉捏住刹车，还有框量有晃动的问题，第一步先把这个锁匙按钮扭紧，再测试一下还有没有框量和移动，还是有移动的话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把这6颗螺丝都扭松。6颗螺丝都扭松以后，第一，先扭紧上部的螺丝，扭紧，扭紧顶部的螺丝以后，再扭紧前叉的3颗螺丝。最后对准车把和前轮，再扭紧侧面的立管2颗螺丝。再测试框量，现在已经调整好了。